所在，你读看看，你读看看啊，来，一说来，第1章，来读完了哈。愿颂赞归于我们主耶稣基督的父神，他在基督里曾赐我们天上各样属灵的福气，就如神从创立世界以前，在基督里怎样，就拣选了我们，使我们在他里面成为圣洁，无有瑕疵。你第4个他起来，就如神从创立世界以前，在基督里拣选了我们，使我们在他面前成为圣洁，无有瑕疵。他这个信在是我得到很大的鼓励跟祝福是什么呢？你冲着世界以前哦，耶稣就拣选了咱。你冲着世界以前，咱这人就已经得了啊！咱伫天顶的所在是甲上帝三个同在，咱伫天顶的所在是何等的荣耀，总是咱的上帝差派咱来到地面上。这个世界是黑暗，充满罪，所以咱的整个心灵，咱整个生命，拢活伫罪的中间。主耶稣拣选了咱，定心要恢复咱什么？互咱成做清气、圣洁、无瑕疵。过来，你读看嘛，第5节，你读第5节来。佮因为听咱，就按照家己的旨意所欢喜的，预定咱借着耶稣基督得到什么？儿子的名分。当你加做你信靠耶稣的时，你就得着了一个儿子的名分。你是上帝的囝。当我信靠耶稣了后，我就加做上帝的囝。你无法度改变的，但是你是神的囝。那你起码对我讲这个，我是神的儿女。你受拯救，你敢不是神的儿女？是不是？安尼这神的儿女，他会恢复你以前的荣耀。你过去我所失落的，今仔日上帝会互咱恢复。所以你搁继续读落吼，你搁继续读落来使他的荣耀的恩典得到称赞。这恩典在他爱子里所赐给我们的，过来。我们借着这爱子的血得蒙救赎，过犯得以赦免，也是照着他丰富的恩典过来。这恩典是神用诸般的智慧、聪明，充充足足赏给我们的，都是照他自己所预定的美意，叫我们知道他的旨意的奥秘。过来，找到来，要照所安排，在日期满足的时候，使天上地上一切所有在基督的同归于一。我们也在他里面得着什么？得着基业。大家知道，咱跟基督要合一，然后咱们得到什么？得到神的基业。耶稣有偌济基业，你是跟他同等的得到基业。我们跟耶稣，那跟耶稣同做后事。我们耶稣得到多少基业，我们就得到多少基业。所以我鼓励咱每一个人哦，你要知影，甲你带到旷野，迄个旷野是要互你得到破碎，互你得到改变。所以一个旷野是要互一个人会成熟，要互一个人真正会通国活。整个旷野是要互咱得到改变，得到国活了成熟，内面充满喜乐啊！吼。所以下早起咱读的圣经哦，你看下早起咱所读的圣经，你看诗篇第30篇的所在，30篇的地方，30篇，你读看嘛来。因为他的怒气不过是转眼之间，他的恩典乃是一生之久。一时虽有哭泣，早晨必怎样？必欢呼。有当时咱一时之间会哭泣，总是师兄上帝要互咱欢呼快乐。求主帮助咱吼，咱拄到一个真一个困难的时阵，咱的心灵行到旷野的时，我真毋望你的心是啥物？是因为上帝带你到旷野，你会成熟，你会改变，了后你会带来足大喜乐，你会带来足大喜乐。所以要行出旷野，是用恶乐行出旷野。当你行出旷野的时，你是用一个喜乐的心，你过世间的生活。我定强调讲，一个人流目屎嘛，一天对无吼？欢喜嘛啦，一天。艰苦嘛呐，一天快乐嘛呐，嘛是一天。同款安尼过，你若定要去捆绑伫迄个真艰苦流目屎的所在，你若无法度转一个讲主，我感谢你。任何一个困境，任何一个恶劣的困境，拢是一个祝福，拢是另外一个祝福的开始。安尼你会慢慢甲上帝建立一个真水的关系。一个人毋是讲为旷野行出来，行到恢复的地步，是所有的人爱行去甲上帝荣耀的内底。我们一定要走入神的荣耀的里面。韩吉，请你来一下。对，韩吉的头壳有光，你知吼？他有充满荣耀。对，来这样来我觉得囡仔吼头有光，因为伊无头毛。这个目镜嘛是造型用的吼，是无目镜人的，你知哈？这喙手是真的，
OK， 我用汉字来做一个例，你就知影一个问题吼。当咱会接近耶稣的时，我知影咱会受救赎，咱会做伫个下面，安对无？有会明无？总是实际上无法度完全互咱的心灵伫个自由甲透放。佮像咱的心灵真可能敢若受救赎、受下面内面的灵无法度发光。这个灵是啥物？天顶的灵，是属于上帝的灵。这个灵本来是爱发光的，所以你若看到足侪耶稣的像后壁是安那？是发光的，甚至你看耶稣上有一个有光为安那抽出来有无吼？心灵之光就在这个地方。你这个所在若无发光，你无法度看到上帝的光光照你。真可能上帝光伫外口，但是你的心黑暗，你永远看袂到光。我提醒咱一解吼，上帝的光来光照你，这个所在你若无光，你无法度甲上帝光相甲呼应。所以上帝咧光照你的时，你根本毋知影。所以每一个人伫即个所在，即个所在黑暗，即个所在的压榨，即个所在罪恶，需要通过恶乐，互上帝引带以外，你的心爱快乐。搁一项，你一定爱逐工读圣经。你每一下早起，拢爱努力吼，用半点钟的时间去读圣经，而且读入心。当读圣经的时候，你会有几项事会改变，有几项事会改变。你电脑页你。写一下，你秀一下，到底有几样代志会改变？会改变呢？第一，你的价值观会改变，你的价值观会改变，你对这个世界的看见呐会改变。第二项，你的心思意念会安那会改变。来，过来讲，你的罪恶会减少，你的罪恶会减少。搁另外一项，就是你这人会晓免为世间来牺牲，为了上帝为人来牺牲。搁一项，你会晓安怎去顺服上帝，这5项是一个真要紧的代志啦。当你读圣经的时候，你的价值观会改变，你的心思意念会改变，你这个所在会改变。过来，你的罪会减少。过来，你会开始学晓安怎去牺牲你家己。过来，你学晓安怎去顺服上帝。我感觉这5个主题吼，是夹杂咱的心灵，互咱的心灵无法度看到光，一个真重要的所在。你读圣经的时候。你读圣经时，遮个物件拢会去除掉。来，请你升落去哦，就小李哦，来拍破一下来。来，举一个例吼，举一个例。你来看罗马书第8章第38节，你看罗马书第8章第28节，伊安尼写来讲，举一个例吼，你若无读圣经，你真可能你毋知上帝真理是啥物，读看觅来。我们晓得万事都是互相效力，叫爱神的人怎样得到益处？就是按他旨意被招的人。咱这人受上帝的旨意呼召来信靠伊的人，咱拢知影万事拢安那互相效力，叫听上帝人得到啥物？得到好处，有无吼？所以那安尼来讲，所有的歹代志对你来讲拢是啥物？拢是好代志。当你增加心灵的旷野的时阵，这个旷野是要做成你成做一个新人。将做一个伫基督内面属于基督的人来陪伴的，若无一个旷野，人无法度去甲旷野所在，甲上帝独处。所以你也知影，万事根本是互相效力，对无吼？所以你若无读圣经的时，你毋知影讲要安怎去照上帝的话去活，无法度照上帝国的迄个生活模式去活。像讲牺牲就好啦吼。你敢知影牺牲是足重要的？你敢知影牺牲是足重要？听着牺牲，咱若想讲别人，咱拢无牺牲互我。那讲着听别人，咱就无听我，我来去听别人，有没有？咱两看服务你想咩上后用的是啥物？你都无听我听你要创啥？我感觉你讲即句话是吼，甲上帝的观念无共款，圣经观念无共款。圣经观念是啥物？我先爱你，对不？你爱不爱我？我还是怎样？还是爱你？跟我一样。这是真困难的代志啊！吼，真非常困难的代志。总是讲到牺牲的时，我感觉真困难。早起第一场苏妍唱歌啦吼，苏妍是咱的教会一个查某囡仔，学声乐，甲陆正因两个唱歌。陆正高中生，苏妍是读硕士，已经毕业吧。苏妍呢，伫今年忽然间伊甲我讲，牧师，我要洗肾安尼。我听一个，我一个囡仔，忽然间要洗肾安尼啦吼，我听一个惊一个，是怎么可能啦吼？
我就去遐看啊，咱的教会啊，杨医师嘛去遐看，或者一人去遐看安尼啦吼。啊，伊真在洗肾，啊，过无久，我甲问讲啊，洗肾的生活好不好？伊讲牧师，我在祷告，我要翻肾。伊讲要换肾，啊换肾爱担心无？爱等足久的无？爱等足久的啊。总是过才一个月，伊就下去配合啊，讲牧师，我现在在成大的医院啊，我在翻肾。哇，我上天那个避办遮久啦，你敢知影限制1粒肾是人互伊的，对无？你内面几粒肾？2粒，对无吼？是2粒你的，啊1粒别人的。哦，拿掉了哈。哦，它是拿掉，所以它里面是2颗肾，人限制嘛是人互伊的，你知吼？啊，你讲我这输赢哦，伫短短时间人互伊1粒肾，什人互伊的？伊的姐姐互伊的。哦，我听一下吼，我操，有够感动的啦吼，有够感动的。我会记得几年前啊，教会有一个兄弟着肝癌，啊，需要换肝，啊，遐囡仔拢讲甲爸爸讲，我的肝要互你安尼。遐囡仔不计儿童，拢要将伊的肝互伊的爸爸。我听有够感动，这种牺牲，我感觉这是疼，这种是爱。今仔日你若无去看到十字架，你若无读圣经，你若毋知十字架是牺牲，你根本无法度将迄个牺牲甲伊挖出来，你没有办法把牺牲怎样活出来。今仔日你若无去读到圣经讲不可以生气，生气不可到日落，对吧？哈，你就会天天怎样生气。你若无去读到节制，我圣灵的果子有9颗，对吧？中间有1颗是什么？节制，对吧？哈，有1颗是什么？节制。你若无读到节制，你会节制袂？你袂节制。我有一个兄弟，足好的朋友，有一天去甲一群同工去啉酒，啉了酒醉，走去一间教会休困，迄牧师娘甲赶出来，讲你袂使住阮兜，因为你酒醉，所以转去甲因兜，因牧师娘嘛无爱互伊住伫蚊床困蚊床顶，因为酒醉会吐，你知影吼？会吐了后呢，伊就困伫蚊床骹。隔两工，因师母甲写一项，讲圣灵的果子有9颗，你单单缺乏1颗，节制。你知吼？你甲看，节制有重要无？有无？你去百货公司有无？节制有重要无？敢有重要？足奇怪，咱拢毋敢讲嘛吼。节制敢有重要？较大声你好毋好？节制有重要无？永远拢是减一领有无？昨一个姊妹敲电话牧师，我有2档的化妆品，2档哦。你甲问讲，咱爱心代购需要化妆品？我讲几公斤？伊讲17公斤啦吼。敢若化妆品安尼2档久要17公斤，讲无用啊，要拢啊新的要等，要毋知要提对安尼啦。伊讲敢有咧用？我讲你互我家己来无敢有？我讲你来买遮济啦。伊讲电视你买拢足俗的啊，你知有节制无？你就发现讲，等于读圣经了啊，你的价值观会不会改变？你对世界的观念会不会改变？你对世界的观念看起就无共款了。过来，你会不会去除你的罪恶？过来，你会发现讲，你读圣经的时候，你会罪不但会减少，你学晓安怎去听人，学会安怎去顺服上帝的话对你的带领，你的心你会足自由啦。总是真困难啊！你兄弟姊妹足困难。我感觉要将上帝话放在内面挖出来是足困难的代志。所以我一直甲恁讲，你读上帝话，你逐工安那对我讲是讲我会读，来我会读啊，我一定爱安那背，对我讲一个爱背。来问你吼，你是毋是上帝囝？对无吼？来，安尼请你来回答我一个问题。有一天咱拢会离开这个世间，去到天堂的所在，有无哈？啊呀，咱的天父甲你问讲，你到底背我偌济话？你可能会敢若捌一句尔，约翰福音书3章16节。内面一空的，敢若捌一节。上帝听世间人是毋是将伊的囝收สู่世间，对无吼？你敢捌一节尔？咱会无法度将更较济的神的话背伫咱内面，互咱活出伊的话。所以一定爱读，一定爱背，你知吼？一定要默想它，一定要默想它。佫一项，毋是讲默想它，一定要做它，一定要做啦。你一定要将上帝甲你讲的话，你一定要做法，爱做。你无去做，你无法度。就讲足奇怪，我有发现讲，人呢遮容易嫉妒啦，嫉妒。